奇毛国正在进行百年庆典，因为妙狗国突然来袭，导致原本的欢声笑语瞬间变成血雨腥风，奇毛国居民被一锅端。这一次的庆典，小羊们也受到了邀请，因为村长年纪大，走路也比较慢，所以他被留在了青青草原。在进入奇毛国前，小羊们还吃下了明日给的猫糖。然而当他们推开门时，直接傻眼了，整个奇毛国变成了一片废墟。猫化小羊团在搜寻后发现，原来是妙狗国抓了猫民。本来小羊们准备追上去救猫，没想到却遭到了一只战斗力极强的狗攻击。事实上，它的身份很不简单，除了是妙狗国第3层的将军外，他还是狗国王子，战斗力还是很可以的，一出手就将吴小羊打下猫狗国。落单的喜羊羊是第一个醒来的，因为人生地不熟，干脆假装是来度假的，趁机四处打探消息，寻找其他失散的小羊。然而高颜值却注定了他低调不了，差点就被士兵抓去将军府当侍卫了。后来喜羊羊从一个狗爷爷口中得知，或许可以去图书馆找找信息。原本一切都很顺利，可就在喜羊羊沉迷找线索时，一只老鼠突然把书撞翻，吓得喜羊羊再次猫化，而他也因此遭到了狗国士兵的追捕。虽然喜羊羊因为被灰太狼坑进了监狱，但喜羊羊向来不是会认命的主，靠着聪明才智，喜羊羊又一次逃了出来。只是在逃跑期间，喜羊羊意外掉入矿洞，又成为了一名矿工。后来还是遇到了卧底在爱美将军身边的灰太狼，喜羊羊才有机会逃出来。当然，这次的逃脱也是费了不少的心思，光是和灰太狼联系就够折腾的。为了能够和灰太狼相见，喜羊羊在奇力石上用洋文留下信息，后来还是等了好几天，灰太狼才发现这些。期间喜羊羊更是差点被爱美将军发现，所幸这些都已经过去，喜灰兄弟最后也终于见面。好了，以上就是这期的内容，喜欢瑶瑶的解说就点个关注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